这个 Musgun 哈，它布隆族来讲就是在一起啊，在一起欢乐，在一起欢笑的意思。那我这首歌的创作来源呢，灵感是因为布隆因为欢就是因为新专辑六首歌曲里面的主打歌曲了哈，这是我最初的主打歌曲。因为通常布隆族的歌里面哈，没有什么古调，也缺少所谓的谈情说爱的歌曲，不像台湾族啦、阿美族啊，他们的一些情歌对唱哦很多，所以歌曲差不多都是在祭典时才唱的八部和音，或是风俗祭典时候所唱的歌，所以我就用比较轻快的啊，可以做摇滚啊，或者是融入一些比较嗨的节奏来呈现这首歌。最主要呢，就是要表达的意思，就是说，当我们同在一起的时候呢，不要说有的没有的。今天大家能够在一起，就是一种缘分。就请在我们这个美丽的部落里面尽情的跳舞，将心中一切的烦恼尽量的抛在脑后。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景。我发现啊，这个布隆族哈啊，有一些歌手呢，录制许多专辑的歌曲里面，几乎都没有像这样子的一个啊，这个音乐属性啊，能够欢乐传唱的。于是呢，就创作了这首 Musgun 欢聚歌曲，也就是说，希望能够让后代持续的传唱。那新组的歌曲呢，也加了一些古调在里面啊，能够彼此呼应、彼此对答，可以在唱歌表演的时候带动现场欢乐的气氛，让歌者或舞者呢，可以跟这个观众所谓来一个互动了哈。那 Musgun 欢聚是我专辑里面的主打歌，这个也是我创作灵感的来源。先雄也希望啊，这个在原住民十六个族群里面，不分男女老幼，都能在部落里尽情的唱自己的母语歌曲，舞动自己的舞，让幸福欢乐充满整个部落。